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天元围棋》，我是主持人陈莹，很高兴今天和王建坤老师一起为大家讲解第24届中国围棋天元战决赛的第二局，是由古力九段对阵陈耀烨九段。王老师您好。主持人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在首局的较量中呢，是古力先下一城，那这个呢是决赛的第二局，就是三番胜负第二局。对，第一盘等于是古力是中盘获胜，是啊，那么这样离他这个回归天元就是一步之遥了。那么今天这盘棋对于陈耀烨来讲的话，应该是背水一战了，天元战是三番胜负的。一般来讲赢了第一盘的话呢，心理上好像有一点优势，好像就是后面的两盘赢一盘就可以了。嗯，对，但是实际上好像并不是这样，因为好像显得第二盘就更加关键。那通常就说第一盘赢了好像有点心理优势，但是如果第二盘如果一旦要输掉的话，好像最后一盘更紧张的反而是那个先胜一局的人。是，我觉得好像从这个时间的这个日程安排上来讲啊，因为他第一盘下完之后可以休息一天，可以经过一天的调整，但是第二盘和第三盘他是接着下的，所以我总觉得好像是第二盘赢了就更重要一些。这个是跟现在的这个节奏有关系。以前的比赛其实都是隔天下一盘的，尤其是决赛的时候总是这样的，而现在是为了节约一天的那个赛程，这个涉及到很多方面的问题，所以呢总是把那个最后一盘棋的话呢是连着的。比如说如果是五番胜负，那么如果下成2-2，那么就是第四盘跟第五盘就是挨着在下的，就是为了节约一天的日程，实际上就是为了这个。那么因为是如果今天要是比如说这个如果是某一方两胜的话呢，那这棋马上就可以结束了，就免得会多耽误这个一天的日程，跟这个有关，这各方面的问题了，这社会问题的。对于棋手来讲的话呢，当然还是希望能够有更充分的这个休息时间，尤其对于这样的大赛，而且是这个这个应该叫慢棋比赛嘛，不是快棋的。那么通常说的话呢，好像这个身体好像也蛮重要的。不过这两个人好像身体虽然古力年纪大一点点，但是都够好的身体，应该没问题的。对，应该是正值壮年，所以说我青年少年那个是，所以说我觉得那个身体不是问题，对对，在坐在棋盘上，第一这个身体是肯定要没问题，第二才说这个棋的技术问题是吧？现在，那么本局这个交换黑白，那么现在是这个古力执黑，古力执黑，上一盘的这个陈耀烨好像有点不发挥，是吧？对，看看经过一天的调整，他调整怎么样吧。这有点不发挥，好像没有使出力来，又好像被这个古力好像这个限制了一下。对，好像就是被古力啊逼到走的一条他不擅长的一条路之后呢，就没有把他的那个那么第一盘那个棋的话要说的话，好像应该把那黑白颠倒一下，就古力来这个作为攻杀的一方，然后陈耀烨来治国。而昨天的前天的那盘棋第一盘的话呢，是形成的后来是这个古力去治国，陈耀烨好像实在是有点好像力不从心的样子，这个被古力很轻松的这个在这个中局的时候就拿下来了。对，可以说呢在第一局中是古力的战略战术取得了成功，应该是这么讲。那我觉得今天他会贯彻他的那个意图吧，就是贯彻意图是吧？对，拿着黑棋不过恐怕更容易一点。黑棋的古力是辛晓木，一样白棋二连星。对第一盘的这个古力下的是小木，就是防他挂吧，就这意思啊。那么这个结构在第一局的时候我们也讲到过，就是这个辛晓木这个下法是古力也是比较擅长的，对，比较喜欢的一种下法。古力对这个好像很有心得，这个下法通常嘛白棋总是这个小飞应，比如说对吧，那么黑棋会拆迷你中国流，或者现在更加流行的这个，对，就更拆回来一路迷你中国流的一种变形，就更退一路。但这个对于高手们来讲都是一种下法而已，陈耀烨也不会不明白，只是想恐怕想这个打乱一下这个布局的这个节奏。那么实战的白棋的话呢，对，选择了二尖高架。二尖高架在最近的一些对局当中好像突然有点盛行起来了，曾经一度这个二尖高架已经消失了。二尖高加五在我印象中好像小木小飞挂二尖高加更多一点，星位这个二尖高加也同样很多吗？你说小木小飞挂，对啊，这个就是这个二尖高加我觉得会多一点。这两个二尖高加现在下的都非常少，其实是作为新定式来讲的话，其实我们刚学期开始的时候第一个教的就是小飞，飞了以后的参二，然后教的就一尖低加，然后就是二尖高加，
其实二线高加是非常非常普通的一个定式变化，但是在这个近多少年以来的话呢，这个二尖高加已经非常少见了。曾经一度也流行过，比如说在十年前，这个十五年前了，甚至于这个韩国这个那个时候的曹勋炫、刘昌赫他们比较盛行的时候，二尖高加也是一个比较典型的一个韩国流的一个定式的下法。现在比较少，这个里面有原因，我们慢慢讲吧，就讲到就讲到，讲不到就算了。这个地方的话呢，为了限制黑漆形成这个迷你中国流或者这些迷你中国流的一个变形，那么我们现在呢，一般呢是选择是一尖低加，或者是呢选择这个直接挂角，其实这个地方呢有一些历史上的原因，就如果形成迷你中国流的话呢，黑漆白漆最初的这个招法呢就是直接挂小木，就是破坏它形成这个迷你中国流。然后的话呢，应该说二尖高加的话呢是跟这个差不多同时代的一种下法，也是为了避免它形成这个迷你中国流。那么现在这两年的下法呢就转到了一尖低加。对，现在一尖低加比较多，我记得那个时候是黑漆星小木，然后想手脚之前就先挂一下，如果一尖低加的话黑漆在手脚当时好像这样的布局也挺多的。这小林流破坏小林流的时候这个下法比较多，在手脚如果迷你中国流的话呢一般倒是不会的因为这个会直接进脚。对，不是会直接进脚，白黑棋一定会手脚的。那么这里的话呢，通常这样简单一点说法，就是说无论是一尖低加还是二尖高加，首先对于加击来讲的话呢，第一要防的就是点脚，就是对方点脚是最正常的，这个我讲过，就是说是最能想到的一个。无论是白棋下在哪一个夹击的位置上面的话呢，点脚总是存在的。就任何情况下应该都是可以点脚的。那么跟外面的结构呢稍微有一点点关系。那么因为可以点脚的话呢，那么点脚之后这个形状的话呢，我们可以看到这盘棋的后面的进程，就是说只有一尖低加的位置上面的话呢能够更有效地控制住黑棋这个子，而如果二尖高加的话呢，这个子的活动余地会变得比较大。那就是说黑棋点脚以后的这个对，那么所以呢这个不知道这么说是不是太绝对了，就是因为这样的缘故的话呢，所以呢二尖高加就少了，就是在同样点脚的情况下，就这个子的话呢存在更大的这个活动余地，是白棋不下二尖高加的一个重要原因，这么讲吧。那么这个地方的话呢，我们讲限制它形成迷你中国流，有这个我们就不再多说了，这就没完了。那么在这个定型当中的话呢，黑棋的这个才曾经的比较流行的下法里面的话，韩国定式应该是这个双飞燕的夹击，然后压一个。这个压哪个还值得考虑了，这个压和上面的压呢，这两个点都是存在的，要分割成两个完全不同类型的这个下法了。这个压是韩国定式的下法，比如说还有压这个，压这个呢，再走黑棋如果点脚呢是最普通的，然后虎爬回去，然后呢白棋把这个豹吃掉，然后呢形成这样的定式，不是说形成这样的定式会觉得这个二尖高加的这个子位置很不好。是，这个是一个基本理论，这个记住这一点很重要，你说的这一点但是现在已经完全被颠覆了，就这个形状如果这么下的话呢，还有认为是白棋不错的，就是在这个形状当中被吃掉一尖低加的一个定式对，所以呢它是两边长的，那么这样的话呢现在白棋等于是在这边少长了一个，所以这个定型的话呢，我觉得黑棋可以像你这样理解的，就说认为这个子不在位置就可以了，对，觉得位置不好，觉得黑棋应该还可以。但是现在高手们的话呢还大多还不是这样的，比如说有二尖低加的也是反将，像这样这个时候这个变化的话呢就认为是白棋还是可行的，但我觉得你说黑棋也可行没关系，所以在这个棋形当中的话呢黑棋选择的是拖，就是为了避免被打吃。在最近的一个比赛当中，记得是赵志勋对邱俊的一盘棋吧，大概就这么下的，然后哇粘是选择这样一个变化对，就这样吃了就虎一个，对，然后再打吃，再打吃，然后接上粘上，然后再弯是这个跟这个赵志勋对韩国的江东润吧，大概是再挂过来的，是这样下的，所以可见就是他不点脚的，因为点脚的话呢是没有变化的，白棋只能虎那边，所以这个选择权是在黑棋手上，而黑棋的话呢选择的还是大多高手们选择的都是拖脚，非常早了，在曹勋炫的时代里面就是拖脚了，很多年前了，十几年前了。
所以二线高加呢也是这样一个问题。那么如果是靠压这边的话呢，搬再走这个之后的话呢，黑棋最初是有点角的，那么白棋虎上，然后再爬，黑棋爬，那么当白棋自补的时候的话呢，黑棋可以回头的人手脚，这也是一种下法。这地方跟这个小木的位置有一点点关系，一会儿我们再讲一下。那么在这个棋形当中的话呢，那么白棋抢先挂角的话呢是最具有诱惑力的。那么这样的话呢，但是这个定式好像就差了一手棋，对，未完成。如果能先走着一个然后再回头补的话呢，这个交换总是便宜的。那么所以的话呢，当白棋下这个之后的话呢，黑棋就虎了，白棋立下去，黑棋就尖出去，这样就会形成一个混战，对，战斗。而且这个作战的话呢，在这个高手的对局当中，曾经我记得一说就是十几年前的事情了。这个于斌他们就下过，然后的话呢是在尖冲这个，黑棋在冲，白棋挡住，黑棋断，白棋从这里打出来，然后再压过去啊，不知道要不要长，也有可能是从这边压出来的。所以这样的话呢会形成一个比较复杂的一个战斗。这个地方大致的话呢就这样的一个棋形。那本局现在的话呢，陈耀烨选择二间高加，那么当然面对着的黑棋的话呢，肯定是准备黑棋是这个双飞燕、啊、或者是的话呢小飞手脚。对，小飞手脚我觉得也是比较流行的，好像是觉得挂一下就是试鹰手，如果他小飞的话有可能就走迷你中国流，如果他加工的话呢就守个脚，对，好像有一度大家都挺喜欢这么下的。这是比较流行的一种下法。那么就是说当白棋挂，因为这个呢，这个小木脚啊，这是开口朝这边的，因为挂过来特别大，如果是背小木的话呢，那么白棋手脚的可能性就会变小，就是黑棋会从那边走。但在这里的话呢，因为怕那边落向后手，所以的话呢黑棋会先手脚。但我们讲这个高手这里好像这个武功到了一定的境界了，好像是什么都是招式的，就是说什么东西都是兵器的，什么东西都可以用，只要拿来就行了，比较得心应手啊。所以更多的是在于它的灵活应用。但是我刚才我们讲到的这些变化的话呢，希望大家慢慢能够了解，能够知道一些，因为这个是可以供给我们参考的。另外的话呢，是在你不会其他的下法的时候，你可以拿这些东西来应付它是没有问题的，这都是高手的这个实战当中出现过的。那么黑棋如果守这个的话呢，但是希望的话呢就是白棋分头啊，这样他再点角，他再点角也好，再双飞燕也好，这样的话呢，因为这个形状当中现在如果黑棋挂过去的话呢，白棋这个方向是肯定错误的，对，基本上都会应该守的，应该是绝对的一手了，基本上这个绝对是方向错误，这个时候，所以的话呢是希望白棋分头。那么因为在这个以前这个对局当中要说起来，就是说因为二间高加的话呢黑棋可以守，那么在以前我们在讲第一盘就这个棋形我们就讲到了，因为连片是最大的一个基本理论，那么一旦当连片的时候的话呢，那么这个就不在位置了，所以的话呢二间高加就比较少。但是现在呢好像就觉得这个分头并不是那么重要，所以的话呢，那么现在的对局当中如果黑棋要守的话就可以脱先，白棋就会尖顶了。如果黑棋藏起来，那么在这里形成作战，黑棋当然可以不走，黑棋也可以继续再连片，那么白棋的话呢可以把这个豹吃掉，黑棋比如说再分头中央，那么就形成另外一个格局了。大体原因在这里，这个地方的话呢这个挂角特别重要，那么这里就要讲到这个问题了。刚才讲到无论是一间低加还是二间高加都会点角，对吧？这个我们刚才现在讲到应该普通的话呢黑棋应该是像这个本局，按照我们现在进行的话呢，如果想积极一点的话呢就是双飞燕比较复杂，刚才我们摆了压这个的变化和压这个变化都存在这两个，而这个点角的话呢应该是说是白棋所希望的。因为这样的话黑棋落了一个后手，白棋可以在这边抢先挂角，对，就会被挂角了。那么这个棋就是我们讲传统的理论不断的在被颠覆，被这帮年轻人在颠覆的，像我这一代的棋手不大可能会这么选择，我是肯定下不出手这个点角，因为明摆着这个小木的朝向问题。但是我这个理论现在我觉得我认为还是正确的，但是对于胜负来讲的话没有太大帮助，我还是下不过他们。那么就是这个但是我对于我们来讲，你一般你需要了解的就这个棋形，因为你一点角的话呢这个爬了以后是后手，那么白棋这个朝向呢是朝这边的，那么正好可以挂进小木角，这就是白棋能够满意的地方，也就是说黑棋不点角的一个重要原因。但是鼓励就点角了，
对，他就落了一个后手，就点角，对，就把那个大差就让你挂角，好，白棋。那么我们看到这个棋形之后的话呢，跳出来，那么现在轮白棋下，好像这个就是绝对的一手了，这个地方。那这里的话呢，还要讲一个这个基本理论问题。那么关于小目这个位置，现在就是在右下角的这个位置，这个位置呢，因为朝向那边，白棋呢正好可以从这边挂过来，所以呢我们会认为白棋稍好，理论上这么讲的。对，如果要是背小目的话呢，只能从这边挂，那么这个方向就错误了，白棋的方向，所以呢这样的话呢是黑稍好。那如果是新位的话呢，双方可下，是，对，先加这个就是白棋的应手，这个局部，这个局部的话呢，黑棋就是两招，白棋啊，一个是上班，一个是下班，就这两招。实战呢，选择的是上班，实战。如果是下班，这边太空了，好像我们简单摆一下。如果下班的话，不让它过，不让它过，所以呢，黑棋是跳的。那现在白棋应该只能虎这个吧，还是靠这个呀？从道理上讲，你是只能靠或者是尖，因为这棋如果在这里的话呢。白棋黑棋呢还可以继续搬一个，我们摆两个图吧，简单一点说。这个能吃吗？还是搬？你如果打这个呢，我就打这个。啊，我们就摆两个图。是这个。那我就提掉了。那千万别打，那个熟手，你可以单推这个。那么这样的话呢，我一飞，我先打掉，一飞就活了。对，这样，好像白棋就感觉是一个一层皮。对，这个话呢是这个年代说的，在我下棋，比如说这个上世纪80年代那个时候，其实更多的好像还觉得白棋不错，白棋走到外围，但是现在一句话就被你就放弃掉了，就说是一层皮。对，就觉得好像不知道以后到底能得着什么。对，是这个。那么但这个我们讲以前的下法里面呢，这个是存在的，这是一种变化。另外的话呢，你搬的时候呢，他就先打这个，再走这个，再吃这个，那么你提掉，然后我再退出来，同样那么跳出来或者跳出来，他也能掏到下面。对，白棋仍然吃不掉黑棋。对，那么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刚才你说的，这可能是一层皮，实地上损失过大，那么白棋的话呢挡住拦住他，要进行作战，那么黑棋打吃粘上，然后再挖，挖局部是好手，别长。对，长的话白棋粘上，感觉这边厚一些。还他要挖，让你打在这儿，接上，然后再走这个，然后呢再飞出去，这样形成对攻的话呢，而且这个也很小，这个地方。这个当然我们讲白棋应该是不大能满意。这地方如果不从这里打呢，也可以从这里打，长出来再顶这个，那么黑棋就吃这个，你打我把这个拔了，但下面还是被削掉了。对，仍然是我觉得白棋在这边啊付出了这么多手术，我觉得结果并不是说期望的那么高。就说你要想有效的围控的话呢，不容易，这个地方，这个是下班的基本上的这个定型的变化，记住了这个跳和这个挖就可以了，这地方啊。那么上班是不是黑棋仍然可以跳呢？如果仍然跳的话呢，这棋呢黑白棋搬，这个时候的话呢，白棋没有必要去主动，白棋可以下在外围，让你从下面过，可以。这样的话呢，你落下一个后手，这是你将来存在的。这个地方的话呢，这个下法并不可怕，因为搬的时候就准备让你过了，并不担心你走这个。而担心的是这个棋形当中呢是遭到黑棋的这个搬继续的纠缠。继续搬出来，那是不是白棋还是同样连搬呢？这个地方呢，白棋也两种下法，一种呢是连搬上面，一种是断下面。如果连搬的话呢，它就断，那就仍然是打了之后再退，然后就被渡回去了。你的那层皮又出来了。对，跟刚才那个好像差不多。对，所以它总是能够有效的破坏白棋的地域，这是最重要的。那么另外的话呢，白棋有断，然后呢，黑棋是打吃。然后白棋再从这个非常重要啊！如果急着被渡过没有意义，那么立下去白棋接，那么黑棋再顶住，这个是次序啊，这个地方，否则这个被断吃，这个要吃掉了，所以顶住。这个时候呢，白棋不可以吃这个，这得弯下来。对，这个被穿下来，然后再拐过。再拐过，然后呢，白棋压，黑棋接，接在里面，接上面，避免以后上面再走棋，因为这个棋要在这儿的话呢。将来还有这个冲断的这个余味。对，冲断的话只能吃在脚里。那么再藏出来，这样的话呢，就形成了另外一盘棋了。就是将来它黑棋呢存在这个手段。这就是这里的基本变化，这地方。
好了，那么实战的话呢，鼓励加完之后确认了这个棋，你白棋挡在上面，那么我没有必要呢在这里先走棋了，以后我有过有搬有跳，比如说、嗯、那么先放棋这里啊，他就可以脱先了，挂角挂角白棋对一间地将应该是这个方向是正确的，但从棋形上来讲，好像说二间高家是否也可以，就是说那就跟下面觉得有点搞，好像有点搞怪一样，下面下个二间高家，上面又下个二间高家，但从棋形上它总是往这个上面的方向走、嗯、如果印在这边的话呢，被黑棋连回去的话呢，这个不大可能。那么这个交换呢很重要，因为这个交换我们假设黑棋是连的、嗯、那么如果不管是被白棋飞还是被白棋逼的时候，这个呢就来不及了，以后再加的话白棋可能就要吃它了，对对对，就来不及了、嗯、一旦你要从这里钻，那么就更来不及下这个了，所以这个交换是一个次序，是吧？那么白棋转到上面，黑棋又选择了一个现在最时髦的一个反二尖的反夹，对反夹、嗯、我觉得现在好像什么二尖低夹呀二尖高夹，现在二尖夹就变得流行起来了、嗯、这个地方的话呢有一点点这个道理啊，就说为什么要下这个，比如说这个简单一点说啊、嗯、就说当我反夹这个黑棋现在我们讲他不准备往外跳，他不准备点脚，他要准备转身的情况下、嗯、他夹当你盖住的时候呢，他想直接点脚，那么这个时候的话呢，白棋挡下去、嗯、黑棋爬，黑棋爬，白棋接，黑棋盯下去、嗯、那么这个子的位置的话呢离他越远越好，就这么一个道理啊，是黑棋想直接点脚，不想损这一个扳。对，那么就是我们只能就这么讲一讲了，就是因为他想这样点空点脚，那么这样的话呢这个子的位置呢总是越远越好，一旦你在这儿也可以下成这样、嗯、在这儿也可以下成这样，那么离上面白棋的势力有一点过近，就这个意思。嗯，那么所以因为这个缘故，那么你就明白了白棋为什么不是走这个了，白棋呢是在这儿了，就是防止黑棋的这个点脚。对对对，如果你在这里的时候的话呢他就会点脚，那么白棋如果挡下去被爬了，那么这个子的位置就好一点了。嗯，那么白棋如果是虎在上面，那么黑棋就可以从这儿爬回来了。那这样这个离得远一点会不会这边会有缺陷吗？嗯，暂时没有，暂时这个地方没有，如果你搬的话它就能断掉，这个当然是经过专家们的这个研究的，这是黑棋所希望的一个进行、嗯、所以呢因为这个缘故，那么白棋尖就变成了一个必然啊，因为它这个也是因为它这个远了一路，所以白棋就可以尖了，如果近一路的话这个作战就不一样了。作为高位如果下这个当然也是一种下法，嗯，这个经过高手们的这个研究吧，这个基本上是一个必然的一个新的定式的变化就产生了、哦、黑棋都基本上不会长出来作战，都是长的话呢太难了，这个长不够我们今天时间讲这个东西，简单说你长的话呢白棋就是尖出来的，嗯，然后呢黑棋要从自己要几段，然后呢这黑白棋不能走在外面，这被出了之后注意了，这个反夹是有这个变化，对，这样的话这个子就撞伤 了，在这儿的话你就不可以接在这儿，你就可以接在这儿，然后断的时候的话呢白棋再压这个，这是极为复杂的一个变化，嗯，但是这个高手们讲这个白棋是可战的，那么把这个变化应该说还没有完全的定型，这个变化只是觉得黑棋是否有一点点勉强，因为有了这个实战的这个进行，觉得白黑棋可以接受的一种选择、嗯、所以黑棋就算了，然后就没有必要跟他找这个麻烦，这个已经点不着了，点的时候挡住了，不像我们这里不一样、嗯、那么黑棋就拖，白棋不可以外搬，只能虎在里面，黑棋退，然后现在白棋再把这个虎，这一招棋的话呢看出这个本局这个下法就是陈耀烨仍然是好像比较厚实的在进行，嗯，确确实实要把那个第一盘的那个精神贯彻到底，这个第一盘是怎么输的，这盘棋要怎么赢回来啊，如果从现在目前来讲的话，因为实地上啊亏损比较大，这个结构卡这个没有围造太多的空，将来有搬过有搬这个那一个角，两个角已经拿来了，所以这个时候白棋啊是特别想这个棋是立下去，对，立下去的，如果长了就再压出来作战，这个是有这个心情的，嗯，但是这个没有关系，我们讲对于我们一般的爱好者们来讲，这个虎就是高手们的定式，对于大家来讲就是个定式，就是现在的这个下法里面白棋立，然后白棋再立一个、嗯、对，这就是现在定式变化，如果抛开其他周围全部不谈，那么黑棋的话呢应该是拆一个，这定式就完成了，嗯，就是这四分之一棋盘，对对对，
这个定时是拆的。就是当心位我挂脚，你一肩低夹和二肩高位的这个反夹，就会形成这么一个变化。这现在的定期舒张都还没有，嗯，所以以后的定期舒张慢慢才会收录这些。对，现在是等于说是现在的新定时。对，那么但现在因为这个情况的话呢，黑棋不可能往这边拆了，因为这个是软头，嗯，要不就不走了，要走的话呢，当然就是贴起来，就要把它这个扩张起来，扩张起来，撑起来，嗯，因为这方实在没有，这棋补在这儿不像话，这棋这个位置这个低位，所以呢，黑棋就选择了压，这是顺理成章的。白棋搬，这也是当然的，这不用看了。黑棋跟着搬。啊，这是先黑棋是先剁的。黑棋先剁这个。不是，它是先贴的，啊，对。先贴了，然后搬。搬。再搬。对。退。然后再剁回来。这个时候剁过，对。剁过，白棋呢，裹住。黑棋弯。嗯。白棋退。黑棋再压起来。再继续压。这个次序应该说下得很好。注意了，这个地方如果先走了这个的话呢，如果当初没有这个交换，你将来是不可能能够下到这个，你走这个时候它是一定是僵在这儿的，僵在这儿的。哦，如果是这样的是吧，对，那是不可能让你过的，就哪怕这些我在这儿的时候也是搬在这儿的，也不会让你过的。嗯，所以这当初的这个交换很重要，所以也可以看得出来，这些交换的话呢，在地上的话呢，黑棋是不断的在获得一些便宜，压的时候白棋搬，黑棋在扳住。嗯，这个时候的陈耀烨终于有一点忍无可忍了。我觉得这个地方白棋都已经这么厚了，嗯，现在白棋确实也没有心情再退了。这个形状有点萎缩，这棋要缩的话呢，这形状应该是直接扳过去。我觉得就算扳过去，哎，黑棋就算这么围起来，这个也足够大了。这个是帮人围控法，嗯，这是。所以白棋这个确确实实有它的难处。但其实作为高手来讲的话呢，就是这样，就是面对问题的时候的话呢，你要能够及时的发现问题，然后呢想办法去改变它，改善它，嗯，就这个时候我不能在这边再走了，因为这个空间越来越小，如果走的时候黑棋当然可以从上面补，因为将来如果再压过来的话呢，这个就很小了，这个地方不值得围了，啊，而且这边就是已经很窄了，很窄，这个空间不值得。那么当初这几手的话呢，应该说是不得已的，这要下的，这个时候这个是高手这个对棋的对胜负的一种理解吧。就像这种扳也是必须要走的吗？那，必须要走的。那是不走的话，他黑棋从这儿扳出来，你受不了。嗯。现在，那个陈耀烨马上转到上面打入。对，实在没有办法了，嗯，已经不能再跟着对方下了，就只有反击打入。嗯，这个我们讲的实在没有办法，好像你被你说的了，好像有点迫不得已，好像有点不利形势，嗯。但是我觉得呢，还不能这么讲，就说，嗯。高手他总是能够在比如说你发现问题的时候，刚才我讲到他能够想办法及时的去改变这个路子，嗯，现在这边不能再走了，那么现在上面的话呢，这个不能被黑棋成控，所以白棋能马上打入，黑棋尖顶，这是当然的，白棋跳，黑棋飞攻，这是必然的，他是先断一下，先断吃，哦，这个地方的交换鼓励下得很漂亮，这个棋通常好像不会从这里面打，对，好像都是要从外边打，哦，但现在外面的话呢有很多保卫，那么从这里打的好处在哪里呢？再吃这个，再接上，然后呢，能够把这个打紧，这是先手。对，这里的断点呢就缓和多了，嗯。另外的话呢，还有一个最大的好处，这个一收紧之后呢，这个能跳进来了，哎，这个地方的目数相差太大了。对，这个白棋本来可以夹住，现在这有个打吃了，它只能尖，这个目数要差很多。这个地方如果当初要是没有因为上面的这个上面这些景气的话呢，白棋可以夹到这儿。那么黑棋这个跳是毫无意义，对，这都是接不归，嗯，还有对不对，所以呢将来黑棋只能爬什么之类的，那么这样的话呢这个就能跳进来了，那么对于这里的目数来讲的话呢损失是比较大的白棋，嗯，但是不是但这个我们看到是得了一个粘，嗯，得了一个跳，但是我觉得它也有所损失，就是它断打了让人家长出去了，那这个亏吗？这个当然是亏的，从上面来讲你肯定，因为你不走将来白棋肯定是退的，嗯，但这个棋退了之后就是这一系列的交换实际上是有价值的，然后等于说黑棋还是值了，还是赚了，这种值得，哎，就是你说的值得，然后再飞攻，再飞，嗯，这个地方的话呢这个一般的棋形很重要，就这个时候呢白棋有一点困难，白棋呢通常这个棋形呢应该是单飞，但这棋呢顺势被在压的时候的话呢上面仍然比较难以处理，
觉得这个三个白子好像特别危险，这个头又不能被扳，如果再跟着长的话，这点一点飞一飞，我觉得好像都快死了。痛苦，所以这个当的话呢，应该说我在实战当中，这个上午九点半开始的嘛，我们看了这个实战的进行，我觉得陈耀烨在这里花了点时间，就在这里呢决断一下他该怎么处理。下面的处理我觉得陈耀烨应该说还是很漂亮的。这个时候就外围，就说你说的有很多先手利用啊，所以呢索性他就不突围了，就就地做活了。他就要就地做活。从这个呢，这两个交换的话呢，一般专家是不走的，是因为没有这个时候呢，这里有冲断，当这个有之后的话呢，这个冲断就不存在。所以白棋要单飞，但现在的话呢，白棋是准备就地做活，就跳点黑棋给他封住。对，如果这棋白棋要想这里出头的话呢，仍然会遭到压。再虎的话呢，这个眼位冲挡一虎，眼位就不在了。所以白棋要先点，那么当然黑棋就顺势把乐于这个把它顺势把白棋就封锁进去。对，是吧？白棋做活冲，白棋就这样冲一下打一下，看着有点俗，但是他确认了这个棋，他好像看到这个棋可以活吗？对，就一走。我经常说这话，我说应该相信这个，相信对局者是吧？对，相信他们。但是我就看这里边空间好像挺窄的，但啊还是有点真的就是，活的一点味道都没有，还是要借助于外边的先生。跟外面还稍微有一点点的这个小关系。这个如果直接点进来，会形成什么样的一个定型呢？我可以给你一个变化。这棋的话呢，我们先确认这个白棋现在是活了啊，没错。那么这样的话呢，就让我想起这个第一盘陈耀烨那个活棋的方式。刚开始的时候你在这边，在左下角活棋的那个方式就被关在里面了。这个被关在里面活棋的话呢，一般讲还是觉得应该是稍亏一点，对，总是觉得会稍亏一点。对，因为现在棋盘还空，以后这个早形成一个外势还是有发展。对对对，你这句话很重要，就是我们讲你的外势，就是你的那层皮一定要在比较早的时候形成。这样的话呢，外围的空间发展，可供你选择的一些配合就会更多一些。那么如果全局定型之后的话呢，有时候就没有太大用处。而本局进行到这里的话呢，这个活棋的话呢，应该先跟这个还无关。就说白棋是为了保持这个地的这个平衡，是为了确保这个地的平衡。对，如果再不掏这块，再不留黑棋的时控的话，对对对，那这个黑棋的时控又大大领先了。对，所以这个上面来讲的话呢，这个是有一点不得已这个地方。那么实战现在黑棋没有往里走，对吧？黑棋现在是先跳了这个吧？黑棋应该是脱先对跳、这个先把这个跳掉。那这个我们回头我们再来一会儿再来说那个死活问题。这个跳的话呢，就刚才就是这个打掉之后获得的一个重大的这个便宜，几乎啊这个地方应该说在下面能够破掉大概接近十目的样子，非常可观了。白棋冲挡，白棋如果这方要是不下，如果是不走，比如说我们选这个大场，那么黑棋的话呢就会挤，它长只能长吧。那么这个就会被打掉，然后接上，将来这棋有可能还会被黑棋跳。这样当初白棋一个模样啊，就只为了这个一个细长条。这个呢，这个打了接上之后，这里下面就都变成木了。所以这个非常大，白棋一定要走，白棋一定要把这个冲了尖住，那么势必就会被黑棋爬，白棋再退。那么就说这个当初的这就是他的先手获得的便宜，当初送这个，这个非常之大。将来这个定型的话呢，黑棋还能再爬。这个仍然扳不住啊，这又打了。他要看情况。那么如果假如说现在如果就爬的话呢，我想白棋恐怕是实在是没有心情再理他了，不会再理他了。那么将来如果有可能的话呢，爬的时候呢很讨厌，如果你走这个的话呢，你上面有一点点疑问。对，我觉得上面味道好像挺奇怪的。现在应该是暂时没问题。我你断的时候他可以吃这个，你长的时候他可以把这个吃掉。或者是吃在这儿，你注意了，下面扑扑，这下面是个接不归。一扳一走一粘就接不归了。对对对。那这个。要扑一个再立一个，你就已经接不归了。是因为现在这个黑棋还不能撞气。不能撞气。那么将来这个地方有一些这样的余味，另外的话呢，将来这个官子的话呢，加也很爽。
爬的时候。加的话呢，白棋会粘上。白棋好像不可以立，如果立的话呢，这边一断。对，这时候再走一次就把你杀掉了。那么你只能接在这儿。你要接在这儿的话呢，黑棋可以把这个渡回去，那个再吃棋的龟呢就已经不大了，这个已经先被爬回来了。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呢，我们就再三强调了一下，花了点时间，就说这个棋的这个价值是巨大的，这个能够跳进来。那么因为在这些地方的话呢，应该说在这些空上的木上的话呢，白棋都好像损失都蛮多了，比如桃花角，所以呢白棋要把这个做活，活在它的这个空里面，这个是保持全局这个实地均衡的一个最重要的一点。这个也就是说我们讲就是高手们这个对形势的一些判断上的过人之处，你不能不知不觉的你下得蛮高兴，但一看后来是我们讲一看旁边藏二十目的，就这意思。所以这种是一个胜负感，所以他不在乎现在外面怎么样，他只能够以这样的方式来保持这个全局的均衡。那么棋就是这样，那么当白棋能够把地现在挽回的时候，我们现在可以看到这里比如说十五目，这个地方大概十五目不到，那么跟这块白棋好像的目数差不多，跟这块木数，对，上面呢还有十来木，也许跟这个木数差不多。黑棋的外面有一个星位，那么现在还该黑棋下？不是还该黑棋下，当然该黑棋黑棋下。就说实际上的话呢，现在这个空的对比的话呢，白棋就已经挽回了。对，但是黑棋还拿着，空不占优吧，对吧？空不占优吧。但这个、所以呢，黑棋呢就把这个势力呢就转到了外围了。应该说，黑棋仍然掌握着这先手的这个主动权。那因为我们在开始讲到，因为这个被拖脚，那个被点脚，白棋好像这个控制处于一个劣势状态，而现在实际上通过这个佛棋的话呢，应该说已经得到了这完全的这个挽回。而现在黑棋面临的问题是如何在外围进行扩张或者叫去经营的问题了。对，就利用它的这些后。那么再说这块棋，你刚才说到这块棋的死活问题，这个你狠，这棋一招就是点在这个心上的。啊，觉得他要如果走了这个的话，应该怎么也不太可能吃着他了吧，所以就想着那敌之要点乃我之要点，所以就想着点一下这个他怎么做活呢？这说还真得考虑一下。这棋，这其实最想下的话呢，这棋的话呢，虎到下面。虎到下面的话呢，这棋被飞下的眼位好像是不够的，因为这个子没有吃住，压一个就算顶退一个。上面你需要花一手做眼，这地方好像就能够尖出来。这些其实最想下的是这一招，但是这也是第一感啊，是否成立我们需要看一看。那我就不一定成立，他可以点这个，对，可以点这个，然后你接上的时候他可以接这个，对，好像仍然可以。然后你要是接上的话可以冲尖了过，对吧。那么这棋下在这里的时候，难道还不得已还真得下？如果就在这里的话呢，感觉不是很好。我也好像也是想飞。对，这个上面只有一只眼，下面这个地方的话呢，最好的情况下是一只打结眼。就是虎这个的时候，最好的情况是打结眼。对，情况不好的现在好像对被一尖还是没有眼。一立，如果这个尖不成立的时候呢，可以立这个，那么就形成一只打结眼。完了之后再吃。所以如果点了接的话呢，肯定是被你立了，点了接。那这期由此看来，是不是还真得像你说的下来这儿？下到这儿，如果我再飞呢？确实看着有一点。他需要这么冲吗？就说这个后势到底有多厚啊？还真的还有点看不清。局部来讲的话呢，这个棋形，这个刚才说，如果是压一个退回来的话，你得做这只眼。那么这样的话呢，这里就多了一个尖，那么这样的话呢，只能够挖这个。是啊，好像又要像感觉啊，这个要像第一盘棋那样的那个趋势发展似的。你有这个感觉吗？我觉得这个应该说这个，这两盘棋的开局来讲的话，应该说，上一盘的黑棋的陈娇烨是被迫。不是被迫，那是他主动选择在里面活。本来我们说可以从外面打了出去的，没有选择。这盘棋是被迫的活在里面，两盘棋同时出现了这样一个情况，就是说，从整体上来讲，我觉得感觉不是很好。因为虽然说我们讲你这个刚才讲的高手们还能够把握这个局面，但是还是觉得有一种比较被动的感觉。尤其是对于这些高手们来讲，开始总要是被迫去做活，那种心情总不是很好，就是。是。不知道这个
这个陈阳夜是就做活的时候这心情是什么样子是吧？那只是觉得因为一再在说到说陈耀烨的这个棋风是酷爱实地的这样一种风格，是不是对于这样的活棋觉得也蛮得意的，比如说活到对方的空里面全部掏掉，应该说胜负还是比较漫长，但这棋通过这个一系列的这个进行吧，棋盘好像已经下掉了这个一半了，就已经对剩下上面就剩下四分之一个角了。应该说这棋的话呢，这棋都是变成以过去了，已经过去的事情，将来其胜负应该是在上面这一带更空旷的这个地带，因为在这些已经进行过的地方的话呢，并没有看出这个到底具有什么样的，比如说这个优势也好，一些领先也好，那只是从整体的进程上来看的话呢，应该就觉得对黑棋应该是比较满意的，对黑棋比较顺利流畅。白棋现在面临着上面要被顶出来，所以白棋补，白棋这个地方的话呢，当然不肯这期比如说去尖在这儿，是吧？那么但是明摆着这期有顶，这期我挂哪边我们再考虑，应该是从外面挂，因为上面如果不够厚的情况下，那么黑棋的话呢这里就有顶，白棋只能打，对，然后他就翻过了。白棋呢最强的话呢就是套吃这个啊，这么吃下来再打下去，黑棋提掉，提掉，白棋接上，白棋粘上，那么黑棋的话呢应该是只能拐一个，那么白棋的话呢可以转到外围，感觉上还不是说特别的这个马上有担心，因为这样的活法的话应该对上面的这个损失恐怕还不是特别的大，也许可以，白棋可以放一下这个地方，应该没有其他的这个变化吧，顶了之后可以套吃，打吃就可以打下去，只要上面不存在这个这个断点和这个被分断受这整块棋受威胁的情况下，那么仅仅是里面一个转换的话呢，白棋应该是可以接受的。对，白棋好像可以搬到这个，似乎还可以。对，可以出头。这个很重要，这个能搬到，就可以说能够搬到这一下的话，这棋形还是摆出来吧，这样子。就说如果白棋不硬的话呢，下一步如果黑棋要是顶出来，白棋一定要从这里要套打下去，否则实地损失太大了。那么再走这个，这样的话呢，能够形成一个转换，哪怕这棋你能加一个，也没有用。这棋加完之后的话呢，仍然这个上面断上来，如果不能在外面走棋，里面被杀掉总是不行的，那么你只能活这个，那么白棋能够搬这个，这样的棋形的话呢可以认为是一种有效的转换形式，黑白棋损失了一些实地，但是的话呢能够把黑棋外围的势力全部消掉，对，也是能可以接受的一个变化啊。要真这么一看，我倒觉得黑棋似乎也不见得好嘛。那这样的话白棋也可以考虑，这些似乎可以从里面挂，可以从里面实战的白棋的陈耀烨，我觉得如果是这样一个变化的话，如果看成这样的话，白棋是不应该担心的，但是实战的陈耀烨先点了一下，让人觉得有点意外，他好像是想守住这个，对，当你顶的时候他想长，对，那这招棋我认为还有一点问题，白棋恐怕这棋应该直接直接这个挂进来。那我觉得黑棋可能也不会马上这么顶，对，应该不会，对，他可能会这么跳一跳或者走一走，对，如果走这个的话呢，黑棋肯定是会先顶然后呢再跳，那么就剩下的这个问题像上面怎么攻击的问题，如果是从这边挂的话呢，那么黑棋肯定是跳这个，对，那这样的话那白棋的话呢再点角，这个地方仍然好像现在是不一定能够顶出来，我觉得这个以后黑棋要下的话会不会就是只是单跳一个让他去补，那就可以了，如果要是不担心这个棋现在被顶出来的话呢，就没有必要了，这棋甚至于黑棋是否有必要逼住都值得怀疑了，实战的白棋点一个，那么我想的话白棋的意图一方面好像你将来再顶他可以推这个，另外一方面也有这个原因，如果假如说这招能点着的话呢，那么他就可以从这儿挂了，对，如果能点着肯定便宜，但是这个点我觉得黑棋肯定不会去，好像是一个有点问题，说因为这个棋的这个打拔还是先手，对啊，那下面肯定是活棋啊，这那这个点到黑棋活棋上，没有
这个地方这里有断点，这里下面有断点，整体的外围的话呢并不厚实，但黑棋绝对不会去接一个硬它的、嗯、哪怕黑棋就说这一期走到外面去弯这个也不会去接那个。对，我觉得肯定不会粘，因为如果是我下黑棋我都不会去粘，就绝对不会粘、嗯、这个我觉得还恐怕是一个问题手。实战的黑棋是不是爬到这儿？没有，黑棋接在这边，对，是吧？嗯，联络在这，这个是先手，因为根据我们刚才那个杀法的话，这个多个子怎么都把它杀掉了。是，而其实应该补在哪？补在这儿，补在哪？它补在这儿，补在这儿吧。啊，还是瞄着这个断点，那里面又是个死活问题了。那跟刚才差不多，这个仍然是这样交换，白棋仍然是活棋。对，应该是这样。如果是这个点就不成立了，被接上被吃掉了。对。飞这个不用说了，你按你的说法这个就活了。那么如果走这个它仍然是糊，这个它仍然连不回去啊。对，它还是糊在这儿。对，黑棋飞在这儿，跟刚才几乎是差不多。白棋可以靠这个吧，这个好像也蛮重要的。黑棋冲白棋的断，再走这个、啊、然后一打吃一粒，这个打吃先手，不要说立了，这个地方要做这个还是一只先手眼呢。嗯，对，这个地方、这个子它根本就跑不回去，本身连不回去、啊、黑棋如果走这里的时候白棋它就断掉就行，挤也行，挤单挤吧，姐夫那个上面被他打掉了。对，嗯，那么这个是活棋，那么但是这个目数上来讲的话呢，嗯，可能怕是稍有亏损，是吧？但是瞄着黑棋仍然是瞄着他的这个多出的这个断点。对，不能刺了一个白刺，所以说这边再给黑棋制造一个断点。嗯、那么白棋黑棋就爬一个，爬一个。这个爬为什么要爬呢？刚才您讲这个打拔还是先手？那如果这样的话，那我把这手棋我搁到这边守个角难道不好吗？好啊，但这棋要从这样看的话好像这个鼓励这个斗志啊很旺盛啊，那个爬进去本身它的目数官子上很大，嗯，另外它是否还瞄着这个整块的这个白棋，瞄着这个顶，还是瞄着顶出来？顶的话不是说可以长吗？那不一样，现在如果有了这个的话，这两个交换以后顶了之后你这个地方是可以长了，这个是冲不出来了，但是这个可以搬了吧，可以搬粘了吧，是先搬这个还先搬那个、这我就有点搞不清了，也许应该先搬那头，那么接上之后的话它还可以把这个再冲掉，然后可以甚至于有没有再点啊，一搬就可以了，那被点死了。好，直接点这个就点死了、你最好是景气在这儿，这我点还是把你点死了，三气杀两气，嗯，对，还是把你杀了，所以这爬了之后的话呢还是瞄着这个，但这期我觉得瞄这个并不厉害，白棋可以挡这个，如果仅仅是这样套打下去活角的话，这个头被扳住，那么我们讲这个是地和士的一个交换、好像感觉上是未必能够获得很明显的便宜，对，就破了实木棋，但是这个被搬过来我觉得这个损失把自己的发展都没有了、可能也不止实木了吧，不像因为这个棋白棋是不可能再硬了，这样的话，那么多了这个，多了这两手交换的话，那么白棋就可以下定决心是从这边挂了，对吧？他就不会再从这边挂了，因为有了这个，那么当你走这个时候，黑棋如果选择尖顶，黑棋最想下的就是尖顶，再走这个，那他这个他是不是就可以从上面走，或者是这一类的？嗯、有了这个子的接应，本来这方尖还能够逃掉，应该。有了这个接应的话，多了这个外围的这个白棋的交换，实战的白棋应该是从里面挂了吧？对，从里面挂，这个、但是黑棋没有再敢尖顶。啊，如果是这样的话，这个是这个十五目，书上说的这个十五目，这个是十目十一目，将来这个什么定性的？将来是飞这个这还是打拔这个？飞这个吧。如果飞这个的话，这个边也有十五目了吧？将来飞这个还是被靠，嗯，靠完之后他再粘这个一二三四五，这里面有啊、这倒没有虚目，应该一二三四有五，或者是这样飞的时候靠吃，他吃的时候我再打吧，让他提到这儿怎么样，总比飞到这儿好吧，大概的算算吧，如果能够拔掉的话是十二十四目，这地方加上这两块其实上是二十目不到，然后这边有个八目，有个天目，那边有一个这是三十八，那么这边的白棋大致有八十十二十四十六十八二十五目，加上这个也二十七八目，刚才黑棋是三十七八目是吧？对，
那么这个地方还有一点目数，那么白棋再打进去，应该这棋形势很难讲啊，这棋形势。那就挂到这儿之后，那么叫可以鼓励的手段了。但是我继续应该说，整体来讲的话，黑棋现在并不占优吧，这形势。那接下来鼓励到底是用什么样的一个教法呢？那我们还是休息一会儿，再看看鼓励到底下的是什么。好，欢迎回来。接下来呢，就是他挂角之后啊，鼓励是继续贯彻他的意图，因为他逼爬都为了这个顶，所以他就顶了。刚才我也想了想，这棋的形势判断上面，好像黑棋是不一定乐观。这盘棋，进程好像明显比上一盘快，是吧？对，而且进行到这的时候，中午还没有封盘。啊，这时候还没有封盘。对。那我记得第一盘是第46手就封盘了。是。啊。好像就觉得第二盘棋的进程要比第一盘。第一盘是超慢，第二盘是超快。啊，这其实今天那个放开了，感觉第二盘。上午我还很有趣，看到那个论坛上有个棋友在说呢，说这个两个人这个很契合，就是斗得来。第一盘是斗慢，这盘是斗谁下得快。是。啊，现在要是这里都还没有封盘的话，这是已经是第83手这手。第83手还没有封盘，这时候，那么跟上一局比较起来的话，那个就是已经天差地别，对啊，不一样。好像那个使得我们好像这个白棋的进程好像也加快不少嘛，好像就跟着他们这个棋的进程，就是这种感觉一样。不过我们在我们这个进这个直播室的时候，就演播室的时候，应该是棋还没有结束，这时候是吧？下午的时候。对。那实际上要跟昨天比，这个前一天的那盘棋比较起来的话，就棋局结束的这个程度也还是差不多，是吧？是开始他们下的比较气势嘛，大家都下的挺快的，但是我觉得后边还稍微速度又放慢下来了。后面棋谱我也已经看到了，很快的去浏览了一下，发现后面下的非常之乱，这棋，古力的风格这大家都知道，就是力战型的一个棋手。如果古力的棋如果哪盘棋没有这个杀棋。那种，而且不是说那种小打小闹，是那种大规模的那种集团作战的那种，好像很少见。对，那就觉得好像那个不是鼓励下的。那么其实今天这盘棋好像如果下到现在，应该说还是比较平稳的。但是后面的这个进程的话呢，这也是让人感到见，我觉得是还可以用这个恐怖来形容了，这棋的进程无法想象。但我觉得这个是不是让我的感觉是鼓励拼的这个够猛的这后半盘。后来刚才我在想了一下，这个时候在没有这几招的时候，比如说这个时候如果我们这个地方的定型，我不知道应该先飞还是先打拔，这个地方的空的话呢，大概的这个空应该是白棋以后能够围在这个地方的价值应该有12、10、16、18、22、23、25不到，我觉得跟这两块空好像差不多，跟这两块。这里还有，这里总有个34目吧？对，这块棋。那就是这一块跟对这边好像差不多。然后上面的话呢，假如说如果实战的进行黑棋爬着，我把这个线拿掉，那么上面这块木跟黑棋的这块木应该差不多，对吧？对，差不多。那么如果这半盘的木如果全部都差不多，那么黑棋现在还有个星位存在，现在轮黑棋下。那觉得黑棋应该可下，黑棋应该是还不错的，因为现在本身就先手在握嘛，我们讲的我已经占据了一个星位，现在轮我下，比如说我守一个，这个我觉得应该是黑棋应该好一点，应该好一些吧。但是现在黑棋要把这个只要是撞在这个地方来，撞到这个黑白棋的这个后位上，我认为那个上面应该叫后位了。但是如果但鼓励不这么看，对，那这种棋的价值就变低了。如果说这边是后势的话，对，因为将来上面那个定型，后来我们看到实战其实就这么定型。如果只是以那个定型方式的话呢，一会儿我们还可以再看一下这形式上的这个判断。那么就说，那么显然呢没有必要黑棋是下这个，这毕竟是一个官职。假如说黑棋现在收缩一下，等于是把这两手的交换，等于现在黑棋下这个嘛下那个，这个我觉得倒可以考虑，对吧？这样的话，应该说黑棋的领先恐怕还是比较清楚一点。好多少我们再说了。我觉得这个虽然外面薄一点嘛，有很多断点，但是并不可怕。不可怕。这个地方的话呢，将来无论断在哪边的时候，这个能连回去，对吧？
然后如果断在这边的时候，这边能连回去。嗯。另外的话呢，这个打靶是先手的话呢，这个弯也是后手。对，那这两个。那么木石上的话呢，算剑合也无所谓。木石上虽然非常大，但是从整体上来讲的话呢，黑棋应该是守在这个地方才是正确的。黑棋如果下在这儿的话呢，导致局面最起码是导致局面的混乱。混乱了。对，被白棋打这个。这个判断的话，我觉得需要这个回头再看其他的高手们的这个评价了，或者他们对局者本人这个时候。但我觉得这个形势应该并不乐观，这黑棋现在。我觉得他是不是一直就想盯着这个顶？对对对，但是顶我觉得不严厉啊，顶他实际上掏的就是一点木啊。现在黑棋就选择顶嘛。对，我其实我觉得顶是不是还不如跳一个让他补回去。跳一个肯补吗？我觉得如果跳一个白棋肯补的话，那我如果再坚定的再跳的话，那我觉得是不是黑棋仍然主动呢？跳这个很难很难下出手啊。当然你很冷静，你很温柔，这跳一个很难下出手。我觉得如果能交换到还好啊，白棋会尖吗？白棋还会那边。现在其实你说当然有道理。就说现在黑棋的话呢，实际上就两种选择，我们讲，一个是实战比它顶出来，还有一种的话呢，就想主要是想尖顶这个，主要是想尖顶那头走这个，这样才能够在这边来，比如说我们围出一定的木来。但现在如果通过尖顶的话呢，这个子恐怕会遭到威胁。上面至于上面的白棋选点在哪里，我们这个再讨论了。对，毕竟上面好像还有一点点，就有些薄位存在。对，然后这个子似乎就是想跑出来，这都。白棋好像这个跳啊什么的对对对都正好在位置上啊，那么就是我说的这个下盘之外的你的第三种就是很温柔的这一棋跳了一下，从心情上来讲的话呢，白棋是应该是不会理的，比如说双飞燕是最想下的。哦，那我想我可能会尖一下之后把这个再顶出来。那就是看那个价值，上面非常大，上面的话呢可以再顶，然后呢大体白棋挡住之后的话呢，然后再翻过，白棋只能下力。白棋应该是不能够再打下去了，单立对，然后黑棋可以把这个吃掉，白棋压这个做活。那我是不是这边还得了挺多啊？是蛮多的。然后他估计这个子在点角，那我就挡了之后再。那这里你还可以考虑，比如说压什么这个再说。上面那个定型的话呢，基本上是这个定型了，其他的好像可能性不大，因为这棋如果一旦要是被黑棋要是把这个先点着一下的话呢，这棋的眼位都不够。所以那么你走的话呢，白棋守的话呢，那么你似乎是达到了一点目的，你可以再尖顶再走这个，然后再跳这个。对，那这样的话就变成了这个对跑了，白棋肯定就攻不着黑棋。好手。嗯，下来回头你跟他们讲讲跳一个如何。我觉得很温柔，有点笑里藏刀啊，这棋实战的鼓励这个顶我觉得还是有点勉强，这棋搬然后再打吃。对，现在的话他就可以打下来了提掉，然后他爬着二路的好处是在于这个时候的话呢可以多加着一个，如果没有那个的话加了以后力上面是死棋，是做不活的。那么如果我们讲原来是这样的定型，如果是被翻成这样的话呢几乎是不能考虑的，这个黑棋因为这个掏掉了以后的话呢大概就将来我顶住你还得走这个，大概也就是15目会不到，但是外围的损失肯定不止这个价值。那么现在唯一的好处呢啊，就是这边可以多加到一个力，然后呢再玩这个局部是活的，就大家你看就知道了，因为这只眼无法破。对，这还有度过呢。就但是这期将来从官子上来讲的话呢，白棋顶住黑棋只能做这个，白棋可以搬到这儿，黑棋再活在这儿，那个被搬着了。那白棋仍然是搬这个，然后黑棋这个时候对他多了一个加之后，他就对他这样出来了。那是不是仍然可以瞄着这一块白棋？你跟古力的想法应该是完全一样的，就是瞄着这块白棋。应该说局面比较混乱吧。但如果当初黑棋要是不爬那个，我觉得还是比较简明的。对，那就是说这样下法其实没有太大的必要。也许这就是古力的风格吧。作战对，所以不刚才讲嘛，如果不战斗的话那就怀疑不是古力下的。所以这期总是会，我就想你要想避免跟这个古力李斯这样的风格的棋手说我必战，这个几乎是不可能的，因为他总是这个让你想象不到的这个地方他在出手。对，所以说让你根本无法躲是躲不过的。对，躲是躲不过的，而且是回避不了的。这个里面有很深刻的例子，就是说我们只在这个
丰田杯决赛当中长浩对李世石这样的，避是避不开的。后来长浩也明白这一点，对于这样的人你只能战斗啊，而且只能战斗到底的，对，躲是躲不掉的。跳，真的，这黑棋是必然这么下，如果这俩被吃的话，那上面就损了，他必然要瞄着这个。白棋这个地方是跳或者是尖，大概是这两手，这两招的话呢，跳应该是出头快一些，都可以出来。这样的话，黑棋是不是就哄着出来？对，从棋形上来讲的话呢，这个会好于跳，因为这样的话呢，你只能下这个，这被扳会很难受，你呢只能下这个。大致是这样。那如果这样，我是单尖还是这两个交换一下呢？会交换这个，因为不交换这个的话呢，白棋可以转身在这边下棋，哪怕我去走这个走这个都可以。那么多了这个之后的话呢，这个多一个断点，白棋需要补这个。那么这样的话呢，就可以轮到黑棋走棋。白棋当然也可以，是不是能够继续再顺势再出来？那值得考虑这个作战。这样的话呢，双方都会更紧一些。实战跳的话呢比较松一些，那么这样的话呢，黑棋的出头也比较快。对，黑棋也跳出来。这个棋形的话，当然比如说当初扳走虎，这也是一种基本棋形的下法。那么这样的话呢，白棋就跳这个了。实战现在黑棋现在跳在这儿，对，这个比这个步调要快一点，然后白棋打飞。这个选点很有意思，就是想把这个头出在黑棋的前面。没有，白棋现在要白眼，因为这棋这一旦有可能会被点着的话，这棋是眼位是不足的，这也是黑棋要从这里要一定要钻出来的一个理由，就这块白棋不活。现在白棋在搭眼，另外方面瞄着这样的一些冲断，这些断点的位置，对，它毕竟还是瞄着黑棋的薄位。黑棋要如何整形？黑棋选择是小尖，对，尖出来。好坏不明。白棋守这个，白棋并一个，对，并一个之后，这边有断吗？好像暂时没有吧。棋形上面它这个吼，这棋如果你在这里的话呢，那么这棋它可以虎在这儿。我比如说你虎在这儿退的时候，尖这个交换是不可能的，所以你要在这里的话，你就已经被立了在这儿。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呢，对这个上面的厚薄是有关系的。厚薄是有关系。黑棋下一手再守住，形势不明吧？这棋白棋会推一下，比如说走一个，然后再跳一跳。但我们这种下法总是好像显得比较软弱，是吧？好像比较平和，比较平和这棋。但我觉得这个很本分，这地方因为实战的这个鼓励的选择的话呢，导致了本局以后的重大的这个变故。这个尖，甚至于我会认为这棋如果输的话，这棋是败招了。就说这个根本就走不着，是吧？现在根本走不着这个，这棋不可能寄希望于白棋去立这个。那么这个棋当然在过程当中，如果要走黑棋，也许应该是先尖顶。这个时候的话呢，白棋倒是要费点周折，也许从这边靠了以后转身退出来。因为这地方很难下，这地方如果走这个的话呢，如果这个虎是先手，这里就存在挖断。对，这里有挖断，就存在挖断。那么你又不能去下这个，你下这个的话，他、这个、就虎这个他就搬过了。所以次序上面的话，这两招棋可能有重大问题，本局要输掉这个，恐怕就是失败的一个原因了。这个次序上有严重的错误，先尖这个走这个，那么使得这个变成先手，那么还去尖这个，就让人的感觉这个黑棋好像拼得有点过头了，这地方有点。对，这个尖现在已经走不着了，很难理解了。这两招棋太奇怪了。这地方如果是这样的话呢，黑棋就应该选择的是守这个或者守这个，然后让它飞跳出来的相安无事。我们讲这下面这个目数这边差不多，但是黑棋上面现在那边多了一块出来，上面白棋那个目没了，那个地方是贴目，是不贴目是没问题的，因为将来白棋顶黑棋团，白棋帮黑棋立，这个地方有三目，然后四五六七八九目了，差不多。对，白棋这边有点目数，有一点点目数，但是黑棋这边有目数，我觉得黑棋目数应该明显好嘛。那现在的话呢，整体好像黑棋在外围还有点薄位，这倒也不一定了。那如果逼着陈耀烨吃他的话，那我觉得古力应该有些、吃他倒不会，因为现在还不至于，不到这个程度。应该说，我觉得如果这样下，应该是比较，是差不多的一个局面吧。比如说简单的走走，白棋将来有可能从这边靠这边逼，都有可能，因为中央的黑棋这些有些薄位嘛，有点不大能动得了。但这块棋白棋本身这个地方也有点薄位，
将来如果一旦能点的话，那白棋还是很危险的。而且白棋这边也不厚啊，这边这四个子，所以黑棋是应该这么下。黑棋这个次序上肯定是出现了这个问题了。这个要说这个要说这个叫昏招，我觉得也谈不上了。这个显然是过了，再走这个现在被白棋一尖，尖一个，你只能在街上这个交换成为一个恶手，再走这个。那这个时候，我觉得他不是先手，我觉得这个时候我的理解，黑棋挡住的话呢，是认为形势不好。我只能这么理解，如果否则这棋的话呢，对，我现在回到这个不是也可以吗？回这个，难道他会这么爬过？你本身这个交换损了，因为这个尖的话呢，这个角并没有守住，它同样能点角，而上面的话呢很明显多了一个过，这是没有意义的。但是应该说黑棋这个回头是看得见的。那么实战的黑棋要选择挡，被白棋虎，然后要强行封锁这个，对，就觉得有点下得有点着急了，有点很疯狂了。所以我只能理解这期恐怕是这个是不是这个形势判断不利导致这个要这么下。总不至于这期认为黑棋一封锁能够把这块杀掉，这是不可能，两块不能杀，肯定杀不了。黑棋现在赶快出头是这个地方已经不能再硬了。因为走的话呢，这个被拦下去了，如果走的这被进去了，对，好像黑棋只能继续往，这手棋没用。那么错误不在这里呀，那是在前面。就是不是这个时候再回头，这个时候好像已经逼上了一条绝路了，只能这么走了。他去封这个，封锁，白棋冲，然后退一个，再弯一下，然后跳，再一跳，白棋然后飞进去，这是决定性的。这样的话，如果对这两块的白棋，如果不能吃掉一块的话，这个目数上好像被白棋一下子就追回来了。那个是白来的，不叫追回来了。这个被掏进去的话，这棋应该说是完全被逆转了。已经，现在这个比控肯定是比不了了。现在，因为我们讲这边现在空差不多，现在你外围变得厚一点，这个没有那么多目。但这个进去以后，这里有十几目存在了，这个地方，而且黑棋还面临着如何要处理这两个子的问题，上面仍然还有冲断存在。这个地方的话呢，黑棋要想杀的话呢，应该是点这个。但现在的话呢，似乎是已经给人有这个。是不是有来不及的感觉？那白棋会怎么做活呢？做活在上面的话，任意选择在哪里都能做活。不要了，这个目数如果接上的话，接上被靠，这棋是会死掉的。那我这个目数在嘴里的话，那不是把那个损失就又弥补回来了吗？现在外面还没有好，你这边仍然很难处理，因为你来不及去吃那个。现在你吃那个，他把这个拦下来，你也受不了。而这个地方的话呢，白棋现在当然不会去应这个，白棋恐怕会在外围一带先把这个冲断，冲断，然后退出来，比如说继续飞攻。黑棋是相当危险的，黑棋因为根本来不及下那边，你局部只能下到这个之后，那么当你接了之后，靠这个才会被杀掉。如果你先靠这个，应该是能活吧。他下什么活呢？没有这个。这个地方倒是白子，黑棋也有断。黑棋有断点，另外这个有冲断，这里有长，很混乱，就有点看不清这地方。比较混乱。对，如果真敢这么杀的话，就只能是说感觉它味道不好，有点薄，但是这个需要时间去计算。那个地方将来有一个打劫眼。上面哪个地方？上面它可以吃这个，但这个劫的话呢很辛苦，这个劫还是打。黑棋只能顶过。走这个，然后走这个，提这个，这是一个打劫的眼。单提很，千万不要去扑一下，那扑一下的话，把这个一手劫变成两手劫了。上面有一个存在一个半只眼，一个存在一只劫的眼。所以在这个地方本身它恐怕也有一点点负担。这棋的话呢，如果在这儿的话，黑棋只需要把这个接上，那么上面这个地方应该是一只眼，这个没问题了。然后上面是一只打劫眼，但是整体外围的黑棋好像显得还是比较薄。实战的主力是点了这个，是吧？对，点进来。那白棋虎一个应该就是活棋，然后他确保这个拐是先手，确保拐是先手，然后他是不是就准备靠进来？我觉得是，
这个时候应该说是胜负比较很紧张的一个时候，很紧张的一个时候。这棋黑棋这样的话，简单说，像我们刚才那个摆那个图的话，你这个顽石选手这个要连回来，那么这样的话是否要靠近去杀他？因为如果没有这个的话呢，确实是有点薄，但是具体的这个我觉得我还看不出这个就是两只眼，但是外围的棋形是非常薄，从这地方有断，不够厚外面。这个点其实就是逼迫看看白棋究竟怎么做活。实战的白棋脱先了，对，白棋很契合，就这块棋现在就是放任，他要这个先动手，这个我觉得白棋下的很果断很坚决。这棋如果跟着硬的话呢，这真的还难讲。这棋但是现在冲你挡住，他把这个断掉，然后长出来，你长出来，这块恐怕白棋就直接就攻这个了。那这块欠着一块棋，我觉得黑棋也没什么担心的呀。没死啊？不是欠着一块，我如果再走一个，他就死了。那我不可能让你再走一个，我总是有机会再去下的了。而且这个上面的话，将来这个地方，我们讲顶多也就是一个这个，那个打劫活嘛。还未必了，这那现在在外围这一带的话，现在还不知道。这个地方的味道很恶，这个地方它可以有，将来也有这个尖段，这样的断点将来也有，你得打这个。对，这下要不要打掉呢？还想。然后这个长出来，这个地方将来还有断点，所以这棋整体的棋形上面来讲的话呢，黑棋是，对，黑棋要如果想吃白棋的话，黑棋也挺薄的。但我觉得自己的鼓励下的也很果断，当白棋冲的时候，这就是要争取先手嘛，没办法。白棋把这个吃掉，吃这个，白棋就搬这个杀掉，突然形成了一个转换。对，他不愿意把这个走中了，因为这棋走中之后还是没有处理好这棋。我觉得这个应该说还是非常灵活的这个。但是这个转换过后，这两块棋哪个大？我第一感呢就是，如果挡住的话，白棋会面临着刚才您讲可能会。做活的问题上到底是活干净没有，他可能面临着这个问题。现在他如果把这个吃掉的话，这些问题全都解决了。首先从味道上来讲，我觉得白棋赚。很难。从感觉上来说的话呢，应该这个转换我觉得是黑棋应该是有更多的机会。因为棋如果是去挡住被断掉被藏出来，将来这里有冲断，这里还有个断点，黑棋的整体外面很薄，我觉得白棋恐怕更可下一些。而现在等于把这个包袱先扔掉，但如果单纯从目数上来讲，这个我们讲得整体数控了这棋。那如果简单说一说，比如这里一十、二十、三十，这个大概是四十目，大概是没问题。上面十、十二、十四、十八、二十，大概也就接近四十来目。所以整体上转换来讲的话呢，应该那个还大于这个。黑棋呢，应该说把这个包袱就一下就甩掉了。那么形势我们讲又得重新判断了。这下点控有点累啊，这棋再看两招吧。走了之后，然后黑棋先把这个先拆了一个。看这时候白棋搬在这里吃的上面，而不是选择的长尖，咱们这棋友会很踏实，尖在这儿肯定跑不掉。如果先走这个的话呢，如果敢尖的话，这棋恐怕白棋是飞或者是加啊，直接是让黑棋往那边去跑。应该是本身局部应该是跑不掉的，本身你可以随便下什么，我不知道这棋你我冲了断，可以冲挡，然后断完之后这有冲断，然后我接，然后你可以铺做劫，然后我把这个提掉，劫呢打，对打啊，只能这个了。这块是劫吗？这块不一定是劫了吧，因为白棋只是单纯的做活，我提了完之后，我不仅这块活了，把这个损失不也救回来了？那白棋就换一种杀法，就跳了，全整体杀嘛，可以这么下。所以黑棋是应该是有危险的。当黑棋下了这个之后，我们可以看到，白棋还不依不饶的飞在这儿，这个时候的黑棋仍然没有敢逃。对，这棋你如果要逃这个的话，他恐怕也是下这个。但是这种不逃这个我很难判断，就说是因为这个鼓励的判断形势不错，还是确确实实这个棋是难以逃掉，比如说还有什么其他的想法，这个我觉得很难。但是从这个招法上来看的话呢，我觉得黑棋这个转换之后啊，黑棋似乎是迎来机会了。觉得
他是不是会觉得他优势了？我觉得是这样的，他是点在这儿的，让白棋吃这个，这个是考验一下，就是你到底是接在这儿吗，下在那儿，这时候是吧，然后呢让白棋吃在这儿，黑棋呢再回头补了一个。对，这个地方还需要再补吗？这地方有点难，这个棋下到这个时间，我不知道这个双方有没有读秒啊，这个因为这个地方的话呢是存在一些死活上的问题，这个东西比较复杂，我也来不及看了，就说这个我们下午过来的时候其实就也就下到这些程度上面，就是这个地方的死活很难看，这个地方因为当时如果这么下的话，我是当成白棋死了，但是当黑棋补的时候呢，我不得不重新审视一下这个地方到底是死什么活的。对，当然我还是有点应该，我总是说啊，相信高手，就是说因为他对局者他比你要负责任的多，在这个地方，但不排除他有计算错误的时候，这地方显得很重要，但是我觉得更重要的是这个是对于目前的形势的一个判断，这是个基础，如果形势根本不好他绝对不会补这个。对啊，而且他如果再补的话等于他花了三手棋吃的，那这边已经差了一手棋了，人家就花了两手，一冲一扳。那倒不能这么比，我花三手气我吃你八十目，你花两手气吃六十目，那当然还是我赚，吃的都是大小，都这个好像差不多嘛。现在不在于这个，不在于他现在花的手数，而在于现在对形势的一个判断。所以我可以这么肯定，就是说黑棋下这个呢，鼓励肯定认为他是不错的，这个时候我们要不我们可以花点时间我们来数数控，就说因为如果这棋要是形势要是他补上，他一判断这棋不好他肯定不补的。对，因为现在我没有看到这里明显的问题，因为外围没有棋，只有局部的死活问题。而局部这个死活问题的话，是当初我点完之后很契合的又花了一手，居然花了两手还没有吃着，这个可能性是很小的，就说所以我觉得他是应该觉得有棋，但不排除他这个计算上有些错误啊。那么外围这一带的话呢，另外呢跟后保有一点点关系，将来冲挡这个有断，将来这个地方有个断点，如果这个街是先手的话，假如说需要里面走的话，可能会有收气之类的，跟外面有点，他外面有点动不了，但是所有的这些我都说他肯定是建立在他形势判断基础上面，他肯定认为他还可以。那么下面这个地方的话呢，大致这样的这个地方的话，这个肯定不能被点进去，我们讲这个现在做死活题也是很时髦也很流行，好像是这个掌棋必备的一个条件。无论大人小孩只要说怎么掌棋啊，有人说去做死活题吧。对，我对、这个、好像大家就连广告都是这么打的。我觉得这个有点误导，但在电视上就不说这个话了，就个人的看法。那么这个地方呢，就死活非常重要，就对于一个高手来讲确实也很重要，你棋下的再好死活没看清，你走一个人家活了那这棋怎么练。对，其实死活确实非常的重要、非常重要，但是我觉得死活是一个手段问题，没有一个好的指导思想，这个手段是跟不上的，路线错误那就什么事情都谈不上的。所以这个地方我们讲死活的话呢，你要掌握一些要点，就是说基本上在学基本死活是会告诉你，一般来讲的话呢先缩小眼位然后再点杀，尽可能把它缩小到一个刀背五啊方块四啊，自然就死亡了，就是说首先要就是要压缩他的眼，就是这个眼的空间。首先这是第一个，然后的话呢再看能不能点杀他，如果压缩的空间不足以去杀他，那么你就要考虑从里面走是否可以。还有呢就是你说这个比如说第一次要点，就我的要点一眼能看见的，对啊，这个地方的话呢能够看见的话呢，其他肯定不行，这被一点这要逃这要吃就不用看了，所以的话呢白棋大概是只能下这个，我想的话那黑棋差不多也下这个，只能下这个吧。好像是这样，我们基本上我们不白打，因为打的话就最起码是要做劫嘛，对你没有任何帮助，对你肯定在这儿，然后呢他可以靠，然后走这个他断再断，然后吃，然后再打提掉，然后的话呢有一个挤，对这个挤好像已经有问题了，这个子如果一逃不掉的话呢，下面这个眼对这就变成这个打结眼，那么所以这样的话呢，那么当虎的时候我这一点肯定不成立，我们排除法很简单，这个肯定不成立，那么这个不成立的时候我能下什么呢，我要确保这个扫这边他虎怎么办，下在哪里呢，那说是行，我下这个您靠的时候我不硬了、我比如说下在这儿，送吃我一个，这还会死掉，这不可能会死掉了，我还有个办法，这期就是
就是能不能像在这儿？下在这儿，您虎一个吗？那虎一个的话，那么我就再点这个。啊不，我直接挤。挤可以接上，啊、然后那这你可以接这个，这个是先手、啊。然后搬了虎这个，是吧？这时候最起码是不明，这个时候肯定是不明。那么虎这个的时候，我还有什么招法可下呢？接在这儿。它如果存在这个几次的话、哦、我是有问题的。对，它虎这个。它在虎这个。无论走什么，我一坐眼。这个、那我一坐眼呢？坐眼我可以。您只能挤这个。挤不了这个，挤这个你可以挤这个。对啊、所以我这一坐眼好像。黑棋不能入气啊，不能撞气。那我只能点这个。那我先挤我一下。我只能再接这个。那现在如果我再挤这个呢？送给你吃三个。再走，爬回来，这样是死的。对，这样是死的。再看一下，如果不吃这个，先把这个吃了呢？先把这个吃了的话就简单了，我就下在这儿就行了。我们在这个地方稍微花一点点时间，但是我觉得肯定不是给大家一个正确答案。这正确答案不是我们俩站在这个面前能够做出来的，这需要花时间的。嗯。啊，就是它各种下法。那么走这个的时候，我如果是小尖，他走这个，我就可以下这个。您下这个。下这个。对。弹这个，我走这个，能不能弹这个呢？弹这个也没有用，这个可以，你这个可以走掉，稍微有点用吧，可以走这个。现在黑棋啊、哦，照样可以挤进来，嗯，那就没什么用。其他的还有问题吗？这个是可以肯定的。然后，尖这个肯定是不可以的，尖这个被一点应该是，那个被吃了是肯定做不出来。这个可以送你吃三个都没有问题，那么只能下这个，我不能走这个。绝对被飞死了，我只能小尖。对，小尖虎的时候再点。虎的时候我再点这个。如果你挤这个，我接上团这个走这个，做这只眼我可以爬回来。你做这只眼来不及，我破掉这只眼就可以了。对，这个点一个好像正好，白棋上边这个眼也是差一下，这边始终飞机都能挤进来。现在吃这个。吃这个现在没有意义，吃这个的话我现在就单连回来就行了。啊，我一定要先接一个。对，不然我是先手眼。对，要不然可以，这里有个挤，我必须接一个，你吃这个没有用、嗯、我把这个连回来。对，下边做不成眼。对，那么你要是走，无论走下面走在什么位置上的话呢，我就弹到这儿，这个很重要，免得是因为这个挤是伸手，不要做出眼来了。对，我确保这个能挤进去或者这个能打就行了。那应该还是没有棋啊，真的是这个鼓励认为形势这个已经到了要这个叫胜利宣言的地方，难道通过这一系列的转换，对，他是不是觉得这个转换之后、嗯、他觉得他吃的比较大还是得了？这个我觉得鼓励这个应该不会犯这个计算上的这个。 对，因为这个计算能力是非常强的，而且这个通过那个第一天的比赛，我看到这个报道上在讲、嗯，鼓励说这个他说我胜在冷静，其实他有一度他们不清楚那个地方下的、嗯、但他还能够保持一个很冷静，就是去面对，没有让自己一下比如说紧张起来。是的，记得第一盘就是被陈耀烨打穿了他的控制后，是吧，让他比较冷静啊。那么另外一方面的话呢，说这个非常谨慎，就说为什么会下得慢，嗯，是这不有句话，因为谨慎不但是因为是为了避免这个不必要的错误嘛，因为下得快了，因为鼓励应该说也有确实有这样的教训，下得太快了，有时候那个时候计算上他计算相当好了，但是有时候还是避免不了，有时候会这个有错误。所以这个有，既然有第一盘这样的一种态度，我想这个应该不会吧，这棋难道这棋，而且这盘棋的进程还比较快，就会简单到就说这棋就简单到就这样就杀掉了吗？这棋就居然简单到这样一种地步，可以送三子。
那还有什么别的手？但我觉得如果就这两招棋的话呢，也显得也太简单了，因为我觉得就这个程度就弄成三四岁的了啊，整点那个大一点的，但好像也只有这一招吧。其他的我觉得一点，这个非有可能吗？吃的总是不行吧？这是不是还照样有点啊？点了吃的总是不行吧？因为吃的这个上面是没有眼的，是只有一只眼，所以他们只能下来这样，只要不飞就行了。飞是看得见了，一靠小尖，还有其他的问题？不至于有这种不可能吧？应该不可能，我就走这个。哎，走这个，你挤这个，挤这个送给你吃啊。送给吃之后呢？没有啊，你没有棋啊，你在哪儿啊？这个不可能吧？这个走，你走在我街上，你已经吃不掉了。对，这个已经吃不着了。啊，你如果现在挤这个，我就街上，你等于你只能下这个。嗯。我还是在这儿。真的有这个计算错误吧？那这期，好像有太简单了一点吧？这个，因为首先我们要检讨一下，我们错误也在所难免。如果这个不太相信，就是这个、这棋为什么会这么简单？为什么一定要补一个？当然，从棋的厚薄上来讲的话呢，但也不排除将来是不是这边先手，比如这个走掉了，这个断掉了，将来这个可以顶，然后搬了那个，下面能够搬，跟这块棋的话呢，将来有可能会收点气什么的，是不是也有一点关系？但我觉得一方面这个死活问题的话，这个我们可以看回头去看，如果没有人表示疑问的话，就表明鼓励很清楚，除非有报道说这期鼓励看错了，对吧？有记者去问。那么这地方的话呢，最重要的我认为并不是现在这里的死活问题，是在于目前鼓励对目前形势的一种认可。对啊，如果他形势这不利，他不会下这个。对，这觉得免得闹事嘛，就不清楚了，是不是真的有气我们就再说了啊。那么补这个我觉得是肯定是基于在这个形势判断的基础上面的。那么这样的话呢，白棋就打这个，对，可以逼过来。那么我们大致可以看到到是这样的，黑棋呢靠了一下，白棋退了一个，然后他再靠出来，这个肯定是不能被吃的。那么将来我设想黑棋退一个，白棋把这接上，假如说把这都吃掉，全部吃掉，就像是这样。那么上面的话呢，应该是二四六八十十二十十六十八二十二二十二十五，二六二十七三十七三八九四十四二十四十六十八五十五二五三，五十二三目。对，这个五十二三目这个地方你稍微等一下，因为我们点完黑棋空，我们就能确认这个需要乘多少了，在这边，五十二二三目。将来呢，白棋可以顶掉，把那个搬掉，这上面的话呢，这是块是三目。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十九二十二十一二二三二四，二五二六二七二八二九三十四十四二四四十五五十五五六五七五八五九六十六六十三目，六十三目的话呢，比上面多了十目。然后这还加上面三目了吗？加了啊，十目。那么这边还有个这个十五目不到吧？二十五目棋。二十五目的话，那么白棋其实在这个一带的话呢，应该乘二十目就可以了。对，这个地方的话，应该是刚才讲，如果乘到这一线，二四六八十十二十十六十八二十二二十三目，乘到这一线。但如果这些东西将来被爬了，如果都走不着的话呢，大概能乘到是二四六八十十二十十六十八九目。那么这个地方的话呢，黑棋在这个上面应该说还有一些。感觉上是黑棋有这问题，对，会有一些负担，感觉这边肯定是没有机会再破进来。对，这个要从这个角度上来讲的话呢，又觉得黑棋好像目前这个局面应该是不是很乐观，甚至于说黑棋是比较危险的。那么这招棋的话呢，那么就更是一个问题了，更是一个问题了。对于这边的事情当中，那这个我觉得，如果鼓励这样的水平形势判断，如果我们比较两点，一个是形势判断上产生错误，认为这期补上就行了。对，要不然就是要不然就死活看错。那么这两点的话呢，我还是更相信，恐怕是把那笔死活看错了。因为形势判断上，我觉得它是不大会，因为现在这个局面上，因为很简单，可以点一下空，没点错嘛，我们空，一十二十，二二十二六二八三十。对，保留一线希望，这个再搬，然后再搬，然后长，再飞，试图联络，是吧？是的，
这样的话是不是白棋就冲回去了呢？因为这毕竟欠了一个跑啊。实战的白棋是冲。对，他是冲了之后再断，他为什么要冲了再断呢？难道就想这么多吃一先手吃了是吧？如果吃这个，如果你吃在这儿的话呢，基本上的话呢，黑棋那个是没戏了，因为这个档次是先手拔了，好吧，行，应该是拔掉好，然后吃我就粘上，对，吃的话粘上，那么这样的话呢可以先手把这个分段，先手是不是这个地方应该不会再来吃我了？这棋恐怕也是一个好像大白的感觉，被点一下啊，那就说目数已经不够了，感觉上是应该不够。这个下面这个目不对的，这个被点的时候黑棋是不能挡这个的吧？挡的话被冲了一拐是吗？冲了一拐了，要结束了吧？粘上的话就藏进来。哦，这刀还有的杀一下，还没那么简单，不能吃这个，吃这个还不行，只能藏这个。黑棋接这个，白棋再接这个，应该也没得杀。断进去，跟上面杀，有的杀吗？跳吗？蛮恐怖的样子。但如果这棋要是被点进去的话，那这个目数是绝对不会够的。这被点进去，大势已去嘛。这棋要被点进去，如果只能挡在这儿，这还被冲一下，还是再一弯回去。刚才说这个棋63目，对，这块是算的是15目是吧？对，现在只有10目减少5目，中间增加一点点，我全盘也才65目。65目是不可能会够的，将来把这个可以把这个藏出来。是、刚才算下面白棋都有53了，然后这个是肯定不够，对，不够了，应该这个应该没有错误。但是棋那么白棋下的所以说我就知道白棋断的时候他为什么去挤了一个这挤了一下，对，挤一下吃在这儿，他是想如果你粘上的话他就不是先手吃了吧？粘上，粘在这儿是吗？粘在这儿就不对了，粘在这儿的话，将来这期比如说打这个，对，我就说他就不是这个走这个冲这个，这期差不多就是被他以后一样的呀。那好像还没有什么太，但是这期挤是肯定会遭到反吃的。对，至于白棋接这个到底黑棋便宜到哪里，我觉得肯定是赚了，赚到哪里我们可以再说，但白棋一定会杀在这儿的。尤其你最强的就是接在这儿嘛，你确保你都连通了嘛。本来这期如果你接在这儿被我冲的时候你来不及打这一下，对不对？就要吃了断了，这边这个眼泪，等于是你走这个，等于是我现在去搬了这个，然后让你接上了，你多铺了一下嘛，看好了，你挤一下我打吃嘛，你可以接在这儿，等于我拔这个你可以接在这儿。但这棋现在这样肯定不行，这棋这个藏出来就都死光了。对，这块棋只有后手一只眼，这肯定会被杀掉的。所以这个黑棋作为白棋来讲的话，没有看到什么东西，应该是不会去忍耐这一下。他就是吃上了，他肯定会打这个，然后黑棋打吃。对，先顶了一下吗？打吃。白棋居然没有接。对啊，这个我还觉得这个明显是必然的一手。我就说经常那个时候就是说，就是小时候学棋的时候啊，就说如果是不是人家打吃你必须要接的话，这样的话你就没有什么可想，就粘上了。但我觉得这么一块大龙竟然不粘，我觉得也太有魄力了。我觉得这些地方还是他觉得已经很简明了，把那个一吃就算了。我是觉得这种地方的话呢，鼓励有它很可怕的地方。这个他为什么要打这个后半盘的搅局能力，我觉得它是数一流的，数一数二的。难道粘上它形势不利的这情况下，会给你不一定他哪招行，哪招恐怕都不行，但是有可能会给你一些犯错误的机会。
比如说现在的这个成交页，嗯，如果下到这儿了，让他拔了，我觉得简直是太不可思议的。这个很不可思议。但作为这样的高手来讲，因为刑事判断现在点控肯定不应该再点错，既然敢下这个，就确认就是表示赢了。对，下这个，否则无论如何要接上的。嗯，因为这个地方不可能的问题在这儿，就是黑棋不可能是因为现在打吃一下没走着，被人家把吃了，这被逆转了，那你可以早走。那么现在如果要早走的话，这棋这两个只能不交换，那么就他只能吃在这儿。其他的话呢，应该没有其他的手段。你要想接在这儿，不是？而且这个东西本来就是吃到嘴里的嘛，打吃我就粘上。你吃的时候我就走这个了，啊，他是想把这个粘出来，就说这样他要把这个了。不是这个意思，我是说黑棋的鼓励的话呢，不会因为这个时候本来说吃这个，现在比如说我就赢了，嗯，没想到是去打的时候这个你可以不要，不让你尝出来，我输掉了这盘棋，这个我觉得是不可能的。对。所以呢，这个权利在黑棋手上，黑棋是可以下这个，但他打这个的话呢，给你白棋一个犯错误的机会，你一看上面要命，你赶快逃，这个被拔了，结果损失了，就是有可能会给你留下个犯错误的机会，嗯，这个我们就不多摆了吧。这个就我觉得只能把这个意思讲到这儿，具体手段上没有看出来。黑棋的话呢，应该说只能够走这个，然后呢白棋单冲这个，然后呢黑棋需要在这里补一个，然后轮白棋收官，这棋的话呢肯定是盘面都会输掉。那么现在的话呢，实战的黑棋挤，这是企图让人家犯小错误，嗯，白棋反吃，黑棋仍然是只能够把这个吃掉，应该是这个打的话它总是存在的。如果你吃完之后打吃走，你有个断点，看到没有，争不掉，看到没有，嗯，那么断的时候的话呢打吃接上，你断的时候的话呢意味着我白棋呢得下这个，大概下面呢，马上就接不贵了，你只能爬这个。爬这个吗？我觉得他肯定会把这个粘出来的。这个是肯定是吃掉了吗？这是肯定吃掉的，就是，我还以为他是肯定是粘出来的呢。嗯，我还以为他肯定是粘出来的。就说现在黑棋的话呢，所希望的就是能够把这个打着之后的话呢，嗯，这里有些利用，能够把这个接了之后通通跑掉。对对对。但是你这个接呢，不可能是什么？就是我当我踢掉的时候，你还是不是要回头？那么这棋的话呢，如果现在可以不下，白棋走这个，黑棋藏出来，白棋接上，是不是这棋整块还是会被杀掉？那我们要讲的东西就多了，这就来不及了，就只能看这个结果。因为我觉得不可能明天出号外了，就是说这新鲜了，这地方就双方在出现了重大的这个失误。那么黑棋打的时候的话呢，白棋就把这个吃了，吃，然后这样就形成一个转换。哇，这个拔的，对啊。这个视觉的感觉，对对对，就是这个题，这冲击力特别的大，难以想象的一个结局。嗯，但是就这么转换这个目数，鼓励好像已经不够。现在轮白棋下。嗯，白棋走哪里了？顶了一个。啊，顶了一个，那顶一个还稍微有点问题，应该在这边走棋，鼓励又抓紧机会。对，顶这个。然后白棋立下。白棋立下去。因为这方有点，我刚才讲到了这地方，他想顶了一个，先手把这个补掉。嗯，白棋不给他机会往下一蹲，黑棋就开始逃。对，啊，这个下的眼花缭乱的一个进程，但是还是逃不出来。嗯，然后哇，挖一个，骗你一下，你走这个他就可以吃这个了，从上面打，然后呢黑棋冲，我们看一下就知道了。白棋呢现在断，对，黑棋呢不可以打这个，打这个呢是一吃就连回去了。嗯。一吃一走还可以打这个，吃这个没用，这拔了是带响的，所以黑棋最后的这个拼命是虎在上，白棋接上，黑棋只能接，白棋在立，黑棋挡住，白棋冷静的一并，嗯，这个地方的话呢，黑棋是已经无法逃掉了，冲不出去，对，飞了一个，走一冲，飞一弯。那么如果黑棋要是挡住的话呢，白棋一小尖就被杀掉了，还是逃不出去。对，那么棋局呢也就下到这一招，这是第168手。那么陈耀烨终于这个扳回一局，而且这盘棋应该说杀得非常的精彩。那现在双方是1-1战平，那明天呢还有更精彩的对局。那好，那我们今天的直播就到这儿，感谢您的收看，再见。